看新闻，开视野，欢迎收看今天10月21号的公视手语新闻。首先来关心，受到台风外围环流以及东北季风共伴影响，双北地区大雨下不停，也传出零星灾情。气象署提醒，这一波雨势还没有结束，剧烈降雨至少将持续到周三。而宜兰县还有桃园市复兴区，今天则是停班停课。东北角大雨下不停，周一晚间台二线滨海公路82.4公里处，山壁石块崩落掉到路面，双向都有货车闪避不及而撞上，所幸驾驶都没有大碍。气象署提醒，这波雨势还没有结束。预测在新竹以北以及宜兰这一带有可能出现豪雨的一个降雨，也就是24小时的雨量有机会来到200毫米以上。那其中最值得注意的就是在整个新北市以及宜兰县，还有台北市的山区，可能会来到大豪雨，也就是350毫米以上降雨的一个情形。东北季风加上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从周一开始到周二凌晨5点半的全台累积雨量排名，擎天岗639毫米位居首位，其次也是阳明山安部590.5毫米，第3名台北市林区西山里535.5毫米，第4名台北南港旧庄茶制厂494.5毫米。截至周二0点30分，农业部也发布土石流红色警戒15条，黄色警戒166条。位在台北市阳明山的文化大学校园更是狂风暴雨，还刮起了11级强阵风。校方考量到学生安全，宣布周一下午3点起停课，周二全天课程采取远距线上进行。北台湾下雨下到紫爆，新北2重疏洪道因为大潮影响，水位上升快速，传出有辆自小客车受困，所幸消防员获报后出动橡皮艇将车内2名乘客救出。桃园大园、芦竹以及观音等地区也有多处传出积淹水灾情。我在里面站起来看到外面什么淹大水，我才喊人啦。周二除了宜兰县宣布停班停课，包括台北市、新北市、桃园市、新竹县、花莲县都有部分学校以及地区宣布停班停课，提醒民众这一波降雨热区集中在北部以及东半部，剧烈降雨至少将持续到周三。公视新闻综合报道。彰化鹿港镇昨天刮起强风，出现宛如沙尘暴的风吹沙景象，连路边的车辆也积满泥沙。也有鹰架遭到强风吹倒，幸好没有人员受伤。云林则是有全运会会场外的摊贩棚架、招牌都被吹倒，店家因此无法做生意。强风不断吹，前方马路持续出现风飞沙，还一度连骑士跟汽车都看不到，这宛如沙尘暴一般的场景出现在彰化县鹿港镇。沙都多啊，足差的。足差。啊，不做垃圾的。啊，你风头都是刷到这，就是多啊。今日加风头。就是今天很风大。明显的风速加上工地扬尘，镇内车辆挡风玻璃也出现厚厚灰尘。当地居民说，只要东北季风增强，就容易出现这种现象。高诶，你搞得寒人高喎，东北季风开始强的喎，你拢好高诶。气压让这个风速还是持续增强，因为那边干啊，风又强，所以就容易有这种叫做扬沙的作用。郑明蝶表示，这是干燥碰上风强所出现的扬沙作用。不过强风也把鹿港镇的鹰架吹倒，幸好没有人受伤。彰化市彰水路同样有民宅外墙鹰架不敌强风，整个倒塌。而在云林，则是全运会坏的市集遭殃，摊商的招牌被吹走，帐篷被吹倒。今天是因为风太大不能营业吗？还是那个是飞走了，是不是？气象署数据显示，彰化县王功渔港一度出现10级阵风，云林县麦寮同样刮出10级阵风，主因是东北风明显偏强以及台风外围环流影响。而20日上午到21日晚间，中台湾、台中、彰化、云林等地都还可能出现11级以上强阵风，民众要小心留意。公视新闻网孟昭全彰化云林报道。读报时间来看到，《中国时报》是潜舰国造原型舰海鲲号
确定无法如期在今年11月底交建，负责建造的台船将面临每日19万元的罚款。对于5年交建跳票，国防部长顾立雄昨天表示，潜舰如果是首次研发制造，国际上一般是7年到16年才能完成。再来看，《联合报》提到了郑丽文当选国民党主席，外界关注会不会前往中国与习近平会面。郑丽文表示，如果能够化解两岸矛盾与歧见，推动和平和合作，什么工作都愿意做，不怕被贴标签。自由时报报道，总统赖清德昨天出席侨委会议开幕典礼时，致辞表示，所谓9·2共识，接受一个中国原则，就有办法得到和平，这是不可能的事情。看完报纸重点，继续来关心太鲁阁燕子口形成的利雾溪堰塞湖，距离坝顶溢流大约4.8公尺，居民忧心安全的问题，而目前工程单位持续向坝顶靠近。如果顺利的话，中央预估最快3到4天降坝引流会有初步成效。怪手进场施工，经过连日开挖，挖出变道通行，距离坝顶越来越靠近。只要成功挺进，就能处理太鲁阁燕子口形成的利雾溪堰塞湖。预计最快21号抵达坝体正上方，但最后1里路危机四伏。怪手开路开到从崩塌处到堰塞湖的中间啦，差不多一半的位置，也是持续在掉落啦。上面落石也是偶尔会掉几颗。怪手进去它还会落石啊，所以我们现在等那个周围环境比较稳定哈，它们会再进到那个坝顶上。我们的目标是希望能够把坝顶降低5公尺，让它的水溢流。依照20号上午8点中央的最新监测，堰塞湖水位离坝顶溢流大约4.8公尺，维持红色警戒。尽管降坝引流工程正在加快推进，预估最快3到4天，慢则1个礼拜将有初步成效。但堰塞湖危机未解除，让部落居民担心安全。最好能够就是说上面的坝体赶快给它用什么样的方式就给它处理，这就是村民最大的一个期待。其实太鲁阁不是首次有堰塞湖，翻开历史，曾经3度上演。1951年的花莲大地震形成的天然坝半年才溃堤，1998年的巴比斯台风在利雾溪追路段也形成，最近一次是在2016年，如今又有灾害，更传出知名地标酋长岩被淹没，不过太管处紧急澄清，应该是说岌岌可危啦，因为接下来不管是议题或者是林保署在做坝顶处理的时候，基本上应该都会受到影响，因为它那个点真的就是土堤坝的最下方，渗水的地方就在下巴的地方。根据这次记录，17号的清晨4点58分，数万立方公尺的岩石在短短18秒瞬间堵住河道。太管处持续封园管制，截至22号前也暂停入园申请，后续的开放期程仍需视状况而定。贯穿太鲁阁的中横天祥到太鲁阁段也持续管制，太鲁阁入口处的景文桥同样预警性封闭，但利雾溪水位持续上涨，公路局也不排除必要时封闭台9线的太鲁阁大桥。公视新闻温家凯、陈家、陈冠勋花莲报道。至于马太安溪堰塞湖的最新状况，透过监测显示，10月以来水位没有显著的变化。前进协调所在确认符合解除红色警戒的4大要件后，中央灾害应变中心预计今天下午做最后一次决定，是否调降到正常情况。这里是花莲的光复国中，校园里还是泥泞，尽管目前下起零星雨势，不过清淤工作仍在持续进行。前进花莲光复乡街头仍有许多工程车进驻，进行抽水和清淤。当地民众表示，一想到下雨，仍让他们有阴影，就怕再次大淹水。我们光复乡现在每个村民担心的就是水再流进来，
都会害怕。灾后的光复乡力拼复原重建，但走在光复乡街上，却发现多个勾盖板遗失。目前先放置三角锥。中央前进协调所总协调官纪连成强调，如果有偷窃勾盖板，可依涉犯灾防法送办，最重可处无期徒刑。偷应该会整片都偷，整台都偷走，不会留这个1、2个。光复乡的救灾复原工作即将满1个月，中央协调所也即将退场，并转型成立9组推动重建工作坊。其中，为了防止溢流事件或大雨再重创花莲光复，中央正研议是否设置滞洪池以及加护防水闸门。要请这个县府这个地方还有乡公所，将来要朝这个滞洪池的方式来做处理。让这个市区里面的这个淹水的状况可以先进到这个滞洪池。先前马太岸溪堰塞湖溢流造成住户家门口铁卷门都被冲毁，现在住户都在家门口前堆放沙包，但中央目前研议要在家门口设置防水闸门。看我们的水线到哪里，如果防水闸门如果要堆那么高的话，是真的是有那个作用在吗？看那个土石流下来，那吓死了，那房子都倒了，都淹土了，真的那个。没什么作用，是不是来申请做这个防水闸门？好，这个部分我们也会盘点民众的需求，了解民众需求之后来跟中央申请补助。总协调官纪连成表示，20号的马太岸溪堰塞湖储水量维持155万吨，近日水位都没有显著变化。公视新闻尤燕慈、郭俊霖、温家凯花莲报道。辉达进驻北市科 T17、T18 基地卡关。新售希望直接和辉达洽谈。台北市副市长李四川强调，辉达希望对口是市府，不可能一个标的物付给新售一笔钱，又要付给北市一笔钱。而眼看辉达提出时限是这个月24号，李四川则透露市府另有多个备案，不过要保密。辉达原先有意在台北市北市科 T17、T18 基地设立台湾总部，但因为该地段地上权属于星光人寿，北市府跟新售条件谈不拢，陷入僵局。传出新售已经向北市府传达愿意协议合意解约，希望北市府支持新售跟辉达直接洽谈，强调不收市府跟纳税人1毛钱。辉达根本不可能直接把钱汇给新售一个标的物。他不可能付给这一个新售一笔钱，又跟市政府签呢，又要付给市政府一笔钱，这个在辉达大概有他的困难。李四川表示，目前还没收到新售回函，但前面的 MOU 很清楚，辉达希望对口是市府，由市府收回土地，新售解约的条件只要报给市府，向第三方律师公会或是估价师公会审查鉴定后，合理就会报给议会，这部分能往前走就可以解决僵局。也强调有其他备案，会努力把辉达留在北市。当然，其余的这一个部分，我们也都会做准备。那容我大概这个稍微保密一下，我们选择的地绝对会跟比 T17、18加起来大。北市府先前就表态，辉达提出的时限是10月24号，如果到24号新售都没有提出条件，市府就会进入备案程序，提供辉达 T17、18以外的土地来做选择。T12跟松南营区都是备案之一。公视新闻陈柏玉、欧荣、张明如台北报道。今年7月至今，北捷手扶梯发生摔伤事故，统计至少有6件。前天在捷运江子翠站，有旅客穿长裙，裙摆被卷入手扶梯，民众按下紧急铃，让手扶梯暂停运作，过程中还差点造成其他旅客摔倒。长发女子蹲在手扶梯一旁，有人招手示意。画面放大来看，原来她的长裙被卷入手扶梯，让她动弹不得，不断用手拉，却是怎么拉都拉不出来。之前鞋子不是也会卷进去吗？所以裙子也有可能啦，所以就是裙摆要小心。自己走有时候会踩到真的有风险，一定会啊。所以你自己就是坐电扶梯的时候稍微拉一下。我自己就有从手扶梯上摔下来过，所以我会特别小心啊。
新闻就在台北捷运板南线，旅客19号晚上7点多从3号出入口搭乘手扶梯前往江子翠站月台搭车，全摆意外被卷入，热心民众按下紧急铃，手扶梯暂停运作，经站长到场处理，通知维修，协助脱困。请握扶手，站稳踏阶。紧握扶手，站稳踏阶，熟悉的广播声，旅客肯定不陌生。但在手扶梯上其实也有告示，提醒小心缝隙。毕竟北捷不时发生手扶梯的卷入事故。有人受伤，几个人。警消获报到场，国庆假期的捷运新埔站才有旅客穿胶鞋卡住手扶梯，导致故障晃动，其他乘客因此跌倒受伤。从数据来看，今年7月至今，北捷手扶梯的摔伤事件统计至少有6件。台北捷运每座电扶梯侧板均有告示，提醒旅客务必注意间隙，避免长裙或软胶鞋夹入。扶梯上也有张贴醒目的黄色提醒。旅客穿长裙、落地长裤或是穿软胶鞋、布吸鞋搭乘手扶梯都要多留意。北捷尤其提醒，切勿靠近踏板或侧板间隙，就怕一个不小心，不仅自身受伤，也殃及其他旅客。公视新闻陈冠勋、张子佳新北报道。法国巴黎罗浮宫发生罕见重大窃案。这起案件发生在当地时间19号，有4名窃贼开吊臂车到罗浮宫外，从楼上一扇窗户闯进馆内，只花几分钟就偷走拿破仑时期9件珍贵珠宝。整起案件宛如电影情节，法国警方正全面通缉4名嫌犯。罗浮宫也因为调查，目前暂时关闭。一辆吊臂车还停在罗浮宫外墙边，窃贼就是利用它闯入收藏法国皇冠珠宝的阿波罗长廊。巴黎检方指出，窃贼犯案时间不到10分钟，动作利落，计划缜密。Camion nacelle était quelque chose qui a fait partie de leur organisation. Et donc, à l'heure actuelle, des éléments dont nous disposons, dont les enquêteurs disposent, nous avons sur les lieux 4 malfaiteurs qui agissent, 2 qui arrivent, l'un au volant de cette nacelle, l'autre en qualité de passager, et 2 autres malfaiteurs qui précèdent et suivent. 警方证实，2个展示柜遭破坏，共有9件文物被锁定。所幸拿破仑3世皇后欧仁妮的皇冠在逃逸过程中遗落于馆外，但也因此受损。由于窃案发生时，罗浮宫刚开馆不到半小时，现场游客被紧急疏散。I can't really tell how often it happens, but when it happens, it's like only happens in books. It's like a common topic in books and movies, like the Louvre was robbed. Peut-être c'était le pain qui a volé le. Ah bon? Le pain, pourquoi pas? Il faut demander à Le Pen, c'était lui ou Le Pen. 馆外拉起封锁线，武装警察在周边警戒，数百名游客被迫离场。馆方宣布暂时闭馆，以保存现场基证。巴黎德鲁奥拍卖行负责人认为，这些珠宝名气太大，应该很难顺利脱手，比较有可能就是拆解成金属与宝石零件变卖。由于犯案时间仅短短几分钟，法国文化部长达提指出，是高度组织化的犯罪行动。Immédiatement, quelques minutes après avoir eu l'information de ce vol. Et pour tout vous dire, cette opération a duré presque 4 minutes. Ça a été très rapide. Il faut quand même dire que ce sont des professionnels. 罗浮宫过去曾在1911年发生蒙娜丽莎被盗事件，如今又发生窃案。法国政府表示将全面检讨国家文物安全，防止历史珍宝再度成为犯罪目标。警方目前锁定并通缉4名男性嫌犯。由于这起窃案距离巴黎警察总部只有800公尺，也再度引发对博物馆安全机制的质疑。公视新闻郑伟仁编译。香港赤腊角国际机场昨天发生机场20多年来最严重的事故，一架由杜拜抵达的阿联酋航空货机在降落时冲出跑道落海，同时把一辆地勤车也撞入海中，造成车上2人不幸死亡。但事发时天气良好，跑道也没有异常状况，相关单位已经展开调查，要厘清事故原因。根据香港警方初步调查结果显示，20号凌晨3点50分左右，从杜拜抵达的阿联酋航空
编号 EK9788 波音747货机，在降落过程中没有及时停下，偏离北跑道，并撞上一辆在跑道外巡逻的地勤服务车。不仅部分机身滑入北跑道外的海域，同时也将地勤车撞入海中。车上2名地勤人员一度被通报失踪。稍后，第1名30岁男性在清晨5点55分被救起，但已无生命迹象。第2名41岁男性被送医抢救后，仍在6点26分宣告不治。Two security staff served at the airport 7-year and 12-year respectively. We are deeply saddened and extend our deepest condolence. We will provide the family with all necessary support and assistance. 阿联酋航空事后回应，事故货机是由土耳其一家货运航空公司代表阿联酋直飞，4名机组人员全都平安无事。根据现场资料，这架飞机没有送出任何紧急信号。机长曾经试图透过无线电联系飞行员，但没有获得回应。事发时，天气及跑道情况都适合运作。香港民航意外调查机构表示，已针对意外展开调查，目前正搜集数据和资讯，并确定进一步调查的范围和跟进的调查方向。目的是确定意外发生的经过和成因，以避免同类事件再次发生。香港机管局暂时把事件定调为意外，但警方表示不排除进行刑事调查。这是1998年香港机场由启德牵制赤辣椒以来第2起致命事故。1999年8月22号，华航在台风期间降落时失事翻转，造成3人死亡。而南亚孟加拉的最大机场首都达卡的沙阿贾拉勒国际机场，货运航厦18号下午发生严重火灾，火势猛烈导致机场关闭6个小时。孟加拉是全球第2大的服装生产国，相关产品约占出口额的80%。这次大火酿成的经济损失将超过300亿台币，这也是孟加拉过去1个星期内发生的第3起大火。国际新闻卷进编译。关心天气，今天北部、东北部气温下降，整天的温度大概在22到25度之间，其他地区早晚也偏凉，低温大约在23到25度。而中部和花莲高温也稍微降到26到28度，不过在南部、台东的高温还是能够来到30、31度。接着就提供您各地的气象资料。感谢您收看这一节的公视手语新闻，我是钮宣文，明天同一时间再会。